可是那吹笛之人。 妖孽，玄象琵琶乃御赐幸云台圣，你竟敢盗取！法师，我心爱的女子，生前就是宫中弹奏玄象的乐师，我只是相思心切。荒唐，妖就是妖，何来情？妖，当然有情。 不错，你果然宝物。你不懂乐理，不要乱谈。阁下精通乐理，那你来谈。你身为法师，与妖合流，令人不齿。哎，打不过就别打，不想谈就不谈，骂人却是为何？